这座城市真的挺魔幻的，它可以一瞬间让你踌躇满志，也可以一瞬间让你觉得自己一无是处。我们一起做梦，一起打拼。我们不仅是恋人，更是最好的朋友。想给你一个最好的我，一个最稳妥的未来，我会用我的余生证明，我是最棒的。我李思雨旁观的男人绝不会差。你总是这么没完没了的加班陪客户，你自己身体也受不了啊。你就想让我辞职吗？我现在收入也够养活你的。我自己能养活自己，凭什么要靠你养？已婚妇女。哎呀，不要说那四个字，一听我就害怕。已婚妇女怎么了？我马上就要升副主任了，我是全天下最能干的老公。老公，我就知道你行。你看看你，小玲，你爱他吗？我爱钱，他有钱，所以我爱他。宝宝，小仙女最爱的肯定是你。呦呦呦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以后一定会很成功，很成功，很成功的。雷小文，我拿你当兄弟，你居然起这个心，麻烦你有多远滚多远。你也给我听好了，我以后再管你的闲事儿，我就天打雷劈，五雷轰顶。